小孩打呼噜是什么原因引起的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张小燕，陕西省人民医院儿科主任医师。小孩子打呼噜呢，实际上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呢也不少见。特别小的婴儿呢，他的打呼噜可能跟他局部的这个鼻腔的狭窄啊，这些或者说是喉软骨的这种发育不好啊有关。那么大年龄的孩子呢，他这个出现打呼噜的情况呢，我们需要注意以下几种情况。一个是可能是有这个腺样体或者扁桃体的肥大。腺样体呢是我们鼻腔后面的一些淋巴组织，那么它肿大以后会阻塞我们的这个鼻后孔的这个位置，导致这个通气的不畅，孩子会出现打呼噜的情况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还是需要及时的去耳鼻喉科就诊，根据情况及时的处理。因为呢，有些腺样体肥大的孩子呢，时间长了以后可能会出现这种腺样体的面容，可能会引起孩子的这种缺氧啊，导致孩子学习能力的下降、自卑啊，这些都有可能会出现，这是一种情况。然后呢，第二种情况就是肥胖。肥胖的话呢，可能就是因为局部的咽喉部的这个脂肪比较多，那么也可能会出现这种打呼噜的情况。那么我们也需要给孩子就是控制体重，避免这种肥胖的这种出现。还有呢，第三种情况呢，就是面部发育的问题，比如说孩子如果是有小下颌、巨舌呀这些发育方面的异常，也可能会出现这个打呼噜的情况。